这里有大漠孤烟的苍凉，这里有丝路古道的河西走廊，这里有粗犷厚重的黄土高原，这里有陇上江南的绿意盎然，这里有长河落日的亘古苍凉，这里还有草原无垠的高原形胜。除了海洋，它集齐了几乎所有地貌。这样的甘肃或许比你想象中更惊艳，它足够大，跨度足够长，才能如此包罗万象。从东至西，它全长约1600余公里，相当于北京到广东的直线距离。听邻陕西、宁夏、四川、内蒙、青海、新疆和蒙古国，就像一柄玉如意镶嵌在最重要的位置，护佑西北安宁。当看到四川与新疆只隔了一个甘肃，人们总不禁感慨，不是新疆太远，而是甘肃太长。它更是一个地理单元与文化的融合，造就了山川形胜的大开大合。内蒙古高原、黄土高原、河西走廊、青藏高原4大地理单元在此交汇，隔开了高原文化、游牧文化、西域文化、农耕文明。在区位上，它是整个东亚独一无二的存在。接下来我们来好好看看甘肃，不妨先来到陇上江南，看看甘肃最陌生的模样。当你站在雷鼓山下的关鹅沟，绵延20余里的溪流飞瀑跌宕起伏，一幅不属于甘肃的青山绿水，让人沉醉。群山环抱中的文献天池与九寨沟有着异曲同工之妙。9天之上跌落的雪山融水，在这里汇集成一汪美到不真实的碧波，再沿着白龙江顺流而下，满眼绿意，都在诉说着这片陇上江南的与众不同。而西秦岭余脉隔开了黄土高原与陇上江南，造就了陇东南别样的风光，呈现西峡颂的秀美，天水麦积山的绝壁石窟，秦岭与小陇山的无边绿，一直延续到陇原深处。向西又生发出叠山，银白的雪峰刺破天际，绵延数百公里。腊子口的天险彰显着它的雄奇，迭部、扎尕那最美自驾公路零距离接触它的高大，而目的地的秘境又为它画上了点睛之笔，还有数不尽藏在角落不为人知的美景。而在它北侧的黄土高原格外厚重，千沟万壑是它的代名词。不过真实的它或许不完全是那样。世界黄土面积最大的庆阳董之原，是周祖生息之地，也是皇帝齐伯论医著作之地，沃野无垠，堪比亲川。炎黄的前序8000年的天水大地湾，谱写了华夏文明开启前黎明的曙光。广成子在平凉的崆峒山修仙得道，时至如今香火繁盛。秦人先祖从这里走出，最终一统华夏，扫清6国疆场。姜维从这里跟随丞相，为蜀国延续最后的曙光。桃河商上，陇西李氏从这里走出，建立万国来朝的盛唐。衔接着无垠黄土的是甘南高原，3棵草原在甘家秘境的石墙下美了数千年。八角城的残壁城垣镌刻着这片净土的过往，如同云朵降落凡间的美人草原，画下一抹风格迥异的笔触。嘎海湖的水鸟翩跹，延续着这片土地的生机盎然。朗木寺、拉卜楞寺猎猎西风中狂舞的经幡，在百年不断的诵经声中伴奏，谱写这片净土的圣洁。黄河也在这里留恋，缠绵蜿蜒曲折，迟迟不肯离去，在麻雀留下9曲回肠的身影。当这条大河从高原奔流而下时，我们又将看到不一样的甘肃。它冲破拉脊山脉的积石峡，带着大禹治水的传说走出青藏高原，而后又被刘家峡拦腰截绝，续出高峡平湖。黄河与桃河在这里上演与泾渭分明异曲同工的奇景。湖畔林立的枫林绝壁与无垠的碧波冷暖撞色，
构成一幅人工奇迹与自然造化交织的美景。炳灵寺石窟在这里，其右黄河安澜，流经兰州，带着西北高原的狂野，塑造京城人的不洁。这里没有繁文缛节，只有快意人生。继而北上，两岸的石林又别有一番天地，数万年的雨水侵蚀，风霜雕刻，留下了这片与黄河气质相称的奇观。而这些也仅仅是甘肃的一半，还有一半叫做河西走廊与祁连山，两者相辅相成，祁连山脚下便是河西走廊，这里就是史书中边关金戈铁马的塞外疆场。从你踏上这片土地那一刻起，便进入了历史的长河。河西四郡武威、张掖、酒泉、敦煌四座城池串联起丝绸之路，记录着过往千年的驼铃遥响与烽火狼烟。它不仅是一条走廊，更是东西方文明碰撞的交融的中转点。生命线是华夏文明首次走向世界的陆路大通道，这里留下了太多历史的印记，在数千年的日月轮转间，镌刻在这里的每一处角落。这就是甘肃。